大家好，昨天又有这个中国同胞登上全球热搜了。我讲中文，行不行？今天在飞机上处理不明白，都别飞了。我说的很明白，我是中国人。什么事情呢？就是在4月22日凌晨的一架从重庆飞往吉隆坡也就是马来西亚的这个亚航航班呢，在起飞前，因为2名乘客发生争执而延误。事情的起因呢，是一位女士在这个飞机的机舱里面打电话。他现在起飞了没有？我是关机，现在起飞了没有？凭什么现在关？大声就可以了，大声就是现在几点钟啊？不是大声就可以了。你有你，你有什么你？我现在飞机没有起飞，我打个电话有什么毛病？有什么问题？有什么问题？声音还挺大的，一直到这个机舱门关闭，飞机都已经开始进入跑道，开始滑行了。然后这位女乘客还在打电话，她身旁的其他乘客呢，就好意提醒她，小声的提醒她说飞机要起飞了，麻烦你把这个电话挂断一下。然后这位打电话的女士怎么说呢？她说这飞机不是还没飞吗？飞机真的要飞了，我的电话自然就会断了。好像情绪还挺激动的，然后双方就这样子发生了争执，对方呢就拿手机来对他进行这个录像拍照，并且叫来了这个空乘人员过来调解。然后这个飞机的工作人员过来之后呢，跟这位女士用英文进行沟通，结果这位打电话的女士呢就生气了，非常的气愤，她说国际航班你连中文都不会说，而且这里是中国，请你用中文跟我说话。就这样，这位打电话的女士呢越说越激动然后本来是一件小事情，最后被闹得越来越大。我们一起看一下现场其他乘客拍的这个视频画面。国际航班的一个录影是可的。作为国际航班，你连中文都不会讲，那你干什么服务行业？有没有问题？我吵到谁了？我在旁边打电话，他拍我，他为什么要拍我？他凭什么拍我？现在作为空乘，他是不是应该过来处理这个问题？我跟他沟通，他一直给我标英文，我是切了。他为什么一直给我标英文？国际航班的人连中文最基本的中文都不会讲不明白，他为什么做什么服务行业？请问我哪里做错了？我唯一的诉求只是要求他把视频删了，给我道歉。我影响什么飞机起飞了？请问你，美女，你今天给我做一个合理的解释。我录一个视频，我不是说谁踩不踩我的原因，敢不敢我下飞机这都没关系。我今天做不了，我可以明天飞。因为现在确实，我下飞机的钱谁赔给我？我耽误的行程谁赔给我？我做错了什么？我请问你，我做错了什么？我的钱谁赔给我？我耽误的行程谁赔给我？谁来处理我的问题？你今天在飞机上处理不明白，都别飞了。我说的很明白，我是中国人。你作为一个机务人员，你讲中文你都讲不明白，你还是国际航班的航空公司的人员。我是蓝马航空的空姐，我告诉你，做服务人员最基础的是什么？是做好服务。你们连中文都讲不明白，你们还坐飞国际航班飞什么呀？我在旁边打电话，我做错了什么？他说我不该打这个电话，我承认我当初是声音有一点大，可能影响了这个他的心情，他让我小点声音。我说现在飞机没有起飞，那我请问我打个电话有什么问题？飞机起飞了自然断网了，我也打不了电话，没有毛病。他拿手机拍我，录我视频，我让他删视频。乘务人员过来了，处理不了任何问题。我唯一的诉求只是让他把视频删了。他一直给我标中文、标英文。我说我是 low English speak low English China， 讲中文。他能不能解决问题？为什么让我不能飞？你今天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给不了都别飞了。我犯罪什么了？我犯了什么罪？你今天给我说明白。现在确实我发干什么了？你今天给我说清楚、说明白，当着所有的人的面，在场的所有人都是证人，有很多人后面的朋友，很多人拿手机录了视频。我想知道我霸占了什么，我犯了哪方面的罪，哪方面的法律，
哪方面的行程？你给我把这个说清楚、说明白，讲清楚、讲明白、讲明了。O 不 OK？Are you OK？会不现在会讲中文的？刚刚为什么没有一个讲中文的人过来？明明很简单的一个事情，我很激动，我很激动，你耽误了我的行程，谁给我赔偿？谁给我赔偿？你为什么说？你现在耽误的是所有人的现在是耽误的。首先，我先跟你讲一下。那你现在给我把赔偿直接当着所有人的面，我谈清楚，我现在立马走人。你给我把赔偿，你今天给我把机票报了，然后给我谈赔偿。现在立刻马上说解决方案。我现在下飞机，我不耽误任何人走，让他们都走，有没有毛病？我的解决方案有没有毛病？我的姐妹，可以先说吗？你说。第一点，您上飞机态度就是太激动情绪，这边因为是工作人员嘛，你要明白。在飞机上，如果客人太激动的话，我激动是有原因的。对客人，不管是我激动还是对是有原因的。第一，我我有4个朋友，第一个朋友都上不了飞机，卡着他不让他不上来，这是不是你们的问题？我说凭什么卡？他机票都取了，凭什么卡他？那你说我的情绪能不激动？大哥，第一就是编导的问题，你要去找编辑，他不能走，肯定是他自己的原因。现在所有人都要走，我不希望他们因为我的原因导致他们的行程走不了。我唯一的诉求就是，你今天怎么样赔偿我？我现在走不了，是因为你们的原因走不了，不是我自己不想走。再一个就是，你当着所有的人面说我犯了什么罪，我犯了什么法律，我有什么问题，你给我把赔偿谈拢。现在一句话说清楚，我立马就下去了。我们是那个机场派出所的啊，你要是这样的一个飞机，刚刚我们已经说的那个。我讲中文行不行？讲中文行不行？为什么？为什么？你是国际航班的，你连中文都不会，你还上搞什么国际航班？你下课，你今天就直接下课，我可以指责你。为什么？你叫公安？我不下，该他下。很好，你最帅，你最漂亮。必须的，妈的摔了。真的。哎，反正我看完我是挺无语的啊。这个事件据说是最后空乘人员报了警，然后机场警方的到场把这位女士给接下了飞机，然后全程耗时呢大概在1个半小时左右啊。很多人呢都耽误了这个衔接的航班，然后呢只能滞留在吉隆坡啊。有些人呢损失确实是挺惨重的。我们在他这个视频当中有听到这位打电话的女士，她有说我是南方航空的这个空姐是吧？然后南方航空公司的这个也发文说，这个打电话的女子呢跟他们并没有任何的关联啊，好像是说谎了。就是一个又一个这样类似的这样的个体呀，把我们中国人的这个形象一再的给拉低。尤其是在这种国际场合上，这个飞机呢是从中国飞往马来西亚，然后飞机上呢有很多的外国乘客。所以这样一个人的行为呢，很容易被外界放大，成为对一个群体的一个印象。像这位打电话的女子，你本来是一个个体，可是你一旦失控，你一旦有这样的让人无法理解、这样的奇葩的一个行为，你就会被别的国家的人给你贴上一个标签，就是中国女乘客、中国乘客、中国人，是吧？而且他还扯着中国的大旗啊，我是 China 啊，你 no English。啊，就要跟我讲中文。你作为一个国际航班的这个空乘人员，你为什么连中文都不会说？你下课，马上下课。而且呢，这个航班呢，它并不是我们中国的这个航空公司，它是亚航，是这个马来西亚航空公司。它不会讲中文，它用英文沟通，这个完全没有任何问题啊。这位女乘客呢，就拿语言问题来发火啊，她就是觉得我是中国人，你不尊重我。他就拿着这张牌呢来掩盖自己在飞机上这个拒不合作飞机要起飞还在打电话这样的低素质的一个行为。他把这个自己的个人素质低下的这个问题包装成民族权益的一个问题，说我是中国人，你不能这样歧视我。但只要是一个正常人呢，都能够分辨得出谁对谁错，谁是谁非，对吧？说实话，这些年这种类似的事件其实并不少见呢。每隔一段时间就有那么1-2个视频在这个网上流传，什么在飞机上吵闹，在这个别的国家的摊贩占便宜，在国外公共场所不遵守规矩，等等等等这种类似的事件。你会发现很多这个外国人
了解中国文化呢，它不是靠书本，因为书本上可能也没有人特意去拿着书本去了解中国。那么它就是靠这种就是被曝光出来的这些奇葩的社会事件去了解一个族群、一个国家的人。本来大多数中国人呢，出去都是规规矩矩，是吧？客客气气，非常有礼貌，甚至很多人呢都是非常注重自己的形象的。我们中国人其实是有很强的一个羞耻感的，都会顾及自身的一个形象吧。但是这些普普通通、安安静静、规规矩矩的人呢，是不会冲上热搜的，也不会被传播的。那就是这种奇葩的、另类的这种事件，冲上热搜，然后他们的这种行为呢，就把所有人都给代表了。这其实是一个非常典型的，就是沉默的大多数被少数人定义的问题你说冤不冤？肯定是很冤的。但是社会现实就是这样运作的呀，他不管你是谁，他就是靠这种一个又一个社会事件去认识你，他们就会从脑海中觉得，哦，这就是中国人。所以你会发现，很多在国外的一些场所，就会对这个中国人有一些先入为主的观念就有一些额外的限制或者是偏见，很多人觉得是不公平的。比如说这个米兰的一些时装展、一些家具展等等，它可能会限制中国人进入，因为什么？因为你中国人进去了之后，你可能乱拍照，你可能偷拍，然后没过几天就在中国上市了，它的这种知识产权是不被保护的，对吧？其实任何一个国家呢，都有这个素质高的人，也有素质低的人。所以你看这件事其实说到底呢，它不是一个多么罕见的这种极端的案例，也不是什么大的问题，它其实就是飞机要起飞了有人在打电话不挂电话，这其实就是一个个人素质低下的一个问题。但是在别人好意提醒下呢，他反而恼羞成怒，对别人的这个大呼小叫，然后空乘人员过来调解呢，他又让空乘人员下课，立刻马上下课。这一个一个事件呢，看起来都是不是说什么天大的问题，但就是这样子一个一个小事件积累起来呢，决定了一个社会呢对这个人群的一种感觉决定了别人怎么看待你。当然了，我们自己呢不需要别人代表，但是呢，我们的这个一言一行都会影响到跟我们来自同一个地方、来自同一个国家的我们的这些同胞们有时候想一想，真的就是退一步海阔天空，这一句话说的真的是没错。好，我今天就说这么多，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下您的观点和看法，谢谢大家。